欢迎来到 Crypto Tricks。 在视频开始之前，别忘记订阅我们的频道，打开小铃铛，随时随刻获取加密世界最前沿的讯息，不错过我们提供的精彩内容。 We're going to make it。 欢迎回到我们的频道，我们在第17期和第21期分别介绍了 Web3 和 Web3 世界里面的 DAO， 这些都是中枢的概括，大家听完之后可能还是会对 Web3 觉得会很遥远。那么好，本期视频我们会手把手的带着大家搭建自己的 Web3 网页，相信我们的观众朋友们肯定会有人搭建过 Web2 的网页，无论是使用一些模块化的工具，还是使用 WPS 自己制作，稍微看过一些视频的人肯定就能容易的上手。其实今天我们的 Web3 网页也已经能够做到这么简单方便了，只是很多人还没有察觉而已。废话不多说，请大家继续往下看我们的视频，我们会手把手带着大家来制作这么一个 Web3 网页。在搭建 Web3 网页之前，我们需要明白的就是我们要搭建的 Web3 网页和我们目前使用的 Web2 网页的一个区别。在 Web2 时代，一个网页基本上是由域名、存储和交互界面构成。域名是一串便于人们记忆的字母，再通过 DNS 解析得到 IP 地址，方便计算机来访问。由中心化的域名注册和管理机构来统一的管理和注册。弊端就是域名会被某些组织或国家屏蔽或封禁，去中心化的域名就不会存在这样的问题。去中心化的域名依托于公链之上的域名服务器，域名服务商可以将链上的地址转化为便于人们记住的字符串，服务器也是同理。在 Web2 时代，服务器是由少数大公司管理运营，这些大公司掌握着是否关闭服务器的最终解释权。但 Web3 时代的存储是由去中心化的节点掌握，只要还有节点运行，就能一直访问，不存在服务器被关闭的情况。最后说到交互，在 Web2 时代，我们和网站的交互模式非是阅读和留言回复，虽然后面演化出网购和支付等一系列交互，但那是需要借助第三方 APP 的，第三方 APP 也是中心化的。在 Web3 中，先从域名开始就是一个难题。在 Domain 内可以构建网站、写 Blog 或者张贴自己的 Folio， 比如你拍摄了一个好看的照片，可以直接把它制作成 NFT， 然后挂上购买链接，在自己的网站上售卖，完全不需要借助其他域名，因为每个网站都是和钱包绑定，钱包作为我们 login 信息。上面就是由 Michael 给我们详细介绍一下如何构建一个 Web3 网页。好，那下面由我来给大家介绍一下如何去通过 Unstoppable Domains 来生成和制作人生中第一个 website 这个网站。就如果还没有做过的朋友们，这个 UD 呢，实际上是它是一个就是基于 ETH 就以太坊开发的这么一个网站。那它就是提供做这种 NFT 的域名，然后提供去根据这个 IPFS， 就是刚才 Gary 介绍过的这一个去中心化的网络存储你这个网站的内容，然后这么一个服务，它是基于这个以太坊区块链开发的啊，它也没有其他的就是 renewal phase， 然后你基本上啊买了这个域名之后呢，它就是一个 NFT， 然后你永久都可以获得它，然后你之后也可以卖掉它，如果你不想要的话。对，那当你进到网站呢，首先我们看到这儿就是可以去来搜索不同的个域名，那这个后缀呢其实就是有各种各样的选择，它提供给你的那就是有一些什么 crypto 啊，或者到 bitcoin 或者到 DAO blockchain 之类的。那这个呢是其实是根据你个人的选择喜好，还有说你这个网站的用途，然后来去选择的。首先呢，你应该先去 sign up 注册一个账户。那这个账户呢，然后是你可以用你的 Google accounts， 或者说你可以link 你的 MetaMask 钱包，然后直接登录进到这个网站中。这个地方你就可以搜索你想要的一个域名。然后呢，我们大家先来演示一下，比如说我们想要用我们这个目前的频道的这个名字叫 Crypto Tricks， 那我们现在就输入 Crypto Tricks， 然后去点击 search， 点击 search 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有这个NFT 啊，然后有这个 wallet 结尾的，然后我们可以看 all endings， 那也就是说这几个后缀它都是现在目前还是有的，就是这些域名然后因为这个 CryptoTricks.DAO 是我们刚买的这个，然后我们以后也打算用这个CryptoTricks.DAO 来为大家提供内容。那在这里呢，我就用这个 CryptoTricks 比如说你类似于到 Crypto， 然后你看到了一个你选进你喜欢的域名，然后你填完以后，然后你有这 available 的就是后缀的话，那你就可以 add cart，
work card 之后呢，你就可以在这儿，然后去买，去 check out，然后这个钱呢，这个价格大概是在10刀到100刀左右，那根据不同的后缀，它的热度呢，那它价格也是不太一样的。OK，那当你买完这个域名之后呢，你就可以回到这个 My Domains 这个地方。My Domains 这个地方呢，比如说我们已经买了这个 CryptoTricks.DAO 这么一个域名，然后呢，它就是一个 NFT。这个 NFT 呢，因为我这儿已经做过了，那就是你这个地方需要去来，你如果刚买的话，会有一个 Free Mint 这么一个选项，那也就是它会提供一个免费去帮你铸造域名 NFT，在这个区块链网络上，在这个 Polygon 这个 network 上，然后它是免费提供这么一个服务，那你去点这个 Free Mint 这么一个 button，然后你就会看到这个从 transaction 这儿，那你就能看到说 OK，我这个地方它是在 Mint，然后我们这边是已经 complete 了，也就是说我们这个域名已经就是这个 NFT 已经被铸造到这个区块链上，然后它已经被发布了。那这个时候呢，你域名实际上就等于生效，这个时候我们就回到My domains，然后我们这个地方就可以 manage，点这个 manage，点进 manage 以后呢，我们就可以这个 UD 呢会提供给你这个去管理你的这个域名的这么一个方向，那你这个地方可以去填跟你这个域名相关的一些 profile 啊的一些信息，然后你包括你的 social media link 之类的。这个 crypto 这个地方呢，实际上你可以去link 你的一些加密货币的钱包地址。这样的话，你这个域名实际上可以是当做一个钱包来去转账钱包的一个地址，然后去给到别人的。就是比如说，你把我们这个 CryptoTricks.DAO 这么一个域名给到其他朋友或怎样，然后他们是其实可以通过这个给我们的钱包去转账的。它只是作为一个接口，然后它会 link 到我们不同的这个加密货币的钱包上，然后完成这一步。那还是一个挺有趣的这么一个功能。然后包括像你可以用这个 email，它会自动帮你生成一个 email。最重要的一步呢，就是这个 website 这儿。Website 这儿呢，实际上就是可以去来让你创建你的自己的个人网站。那这个个人网站呢，就是它，因为我这个地方已经 launch 过了。那之前如果你还没有 launch 任何网站的时候，这个地方是有好几个选项。那就是说，你可以去 create website，就基于 UD 这个网站给你提供的他们的一些 template 一些模板，然后你可以不用写代码。还有几个选项是你可以去 customize。就是你自己去写代码，然后自己去做你自己的网站，然后在这儿去 upload 这个 file 上去，然后你这样的话可以定期更新，然后你可以有很多定制化的东西你自己可以做。那我们呢是决定用它一个就是目前的一个模板，然后我们这儿就会去点进去这个 edit website，这个是我们其实已经做好的一个模板了，然后已经 publish 到这个 IPFS 的这个 file system 里了。所以其实呢，你进去以后呢，会有几个其他的选项，也就是说到这个地方。那你刚才那个地方点进来以后，你就会看到有这么几个模板。那目前呢是有只有 personal 的，就是它现在它其实还有 blog 的那种形式的模板，但是还没有做出来，应该是 coming soon。我们点到这个 personal 以后，里头来了以后呢，就会有这几个选项。那我们选的是这个 portfolio。那比如说我们点这个 portfolio 以后呢，你就可以基于这个模板来制定一个你自己的一个类似于网站简历这么一个东西。然后呢，你也可以把你的，比如说你有 NFT 的话，你可以换成在这儿换成头像，然后这个地方header 什么的这些 image 什么都可以调。但是呢，它是由于就是可能比较早期吧，所以它这个可以做的更改是比较有限的，就是你并没法就是添加特别多的东西在这个模板上。那只有这个右边这些选项你可以去做。那比如说我现在改一下这个 header，比如说叫 welcome 这个 crypto。CryptoTricks，那我们这个地方改完以后呢，这儿就是变成了 Welcome to CryptoTricks。同理，就是你可以在这儿去来更新不同的东西，然后你还可以 link 你的这个 social media，比如说你想把你的 Twitter 账户 link 在这儿，然后但是你要比如说你没有 LinkedIn 的话，你就把这个去改掉，把这些没有的改掉。然后比如说你可以把你的CryptoTricks，我们把 CryptoTricks 放在这儿，然后我们这个地方就可以显示一个 Twitter。像这个 portfolio 这块呢，我记得是它，如果你有 NFT 的话，你可以把你的 NFT 放在这个 description 里，然后呢，这个它自动会识别出来，然后并把左边这个 image 换成你的 NFT。这个地方呢，其实也是可以让别人来吸引别人来买你的交易你的 NFT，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流程。那当你把所有的这些内容都改完以后呢，改成你想要的，
然后你就可以去 publish to 这个 IPFS。这个 publish to IPF 这个过程呢，实际就是去把你所有的内容，然后上传至就是它背后的这个相当于去中心化的服务器各个节点，然后你 publish 到这个网络中，这样的话它也是类似于一个 transaction 的过程，然后你就可以等一下了。然后那我们回去以后呢，它会有一个大概几分钟、十几分钟的这么一个区间时间，然后它需要去在这个链上去做这个交易的等待。当你 launch 了以后呢，这个地方会显示 website launch。OK，好了，那这个地方说明 OK，你的这个网站已经在存在于 Web 3中了。然后很恭喜你，这个实际的你的网站的link 呢是在这儿，就是它原生的是这么一个 link，就是你这个 IPFS 叫 IO 开头了，然后后面这块这个 hash 是你的这个网站的在链上的这么一个地址。它是一个在 IPFS 的这个 file system 这里边的这么一个地址，但它跟你的这个域名还不一样。但是呢，就是说，如果说你在现在这种 web pool 原生的这些 pool 里面，它是不太就不支持你直接输入这个域名，然后能导到你的网站。所以你要去 UD 去 Google，比如说你 Google search 这个 unstoppable domains 的这么一个 Chrome extension，然后你一搜就是出来第一个，然后你就把它加入到你的这个 Chrome extension 里。然后你就添加好以后，你就用这个 Infura API 选第一个就可以。然后你就它是相当于这个 extension 会自动帮你去把你的这个域名，你直接从这个对话框中输入你的域名，然后它就会导到你的这个网站的存储的地址。OK，那比如说我们现在来演示一下，就是在这儿输入 Crypto Tricks。当你下好这个 extension 之后啊，然后 Crypto Tricks 点 dot。OK，你看这个 unstoppable extension 就来去导入了 redirect 到我们这个网站存储的界面。那我们这个网站是我们之前做的一些更改，就是根据刚才那个模板，就是相当于把我们 YouTube channel 上的一些内容差不多的，然后在这里做了一个就是延伸，只是给大家做一个示例嘛。这个大概就是我们的一个 final 的一个网站，就是这也就成功说明你的这个 Web 3网站已经存储在 IPFS 的整个链条上了啊。你的域名也是一个你可以终身拥有的一个 NFT。我们这个网站呢，可能之后会用这个网站作为一个延展，那我一会儿也会去给大家讲一下我们为什么要做这个 Crypto Tricks 导。然后有什么一些应用，然后呢，主要也是给大家呈现更多的内容。那希望就是感兴趣的朋友呢，看完我们这个教程，你也可以自己去尝试一下，用这个 UD 来注册一个账号，然后生成一个你的 Web 3的一个网站。我觉得整体还是比较有意思的。它虽然还是比较早期，但是肯定之后可能会出来更多的这种 template 和更多的这种可互动性的操作。那希望大家看完我们的教程也。之后呢，也可以去尝试一下搭建一个自己的 Web 3网站。那其实呢，对于很多用户来说，Web 3的网站搭建呢，其实跟这个 Web 2差别不是很大，只是这个底层的一些东西还有逻辑变了。那比如说，它这个 UD 呢，就是基于以太坊开发的，然后域名本身就是刚才 Gary 也讲过，是 NFT 存储在链上的，然后 HTML file 网站的一些文件啊，然后我理解是 JS，还有像 CSS 文件都是存储在 IPFS 这个去中心化的 network 中的。那当每次你来访问这个 Web 3的网站时呢，它也同样会像在 Web 2里边一样发送 request 给这个 IPFS 的节点，然后根据域名的这个 address 来寻找对应的这个网络文件，然后回传到你的这个浏览器中。那实际上是换了一种 protocol。如果对这个背后技术感兴趣的朋友呢，可以去深入做一些 research，然后我觉得也是蛮有意思的。那我也讲一下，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做 Crypto Tricks 点到这个网站呢？就是说，首先呢，在开始的时候，我跟 Gary 一直都是对加密货币以及区块链技术非常感兴趣的。那我们平时也会花一些时间来阅读、学习，还有关注币圈的动态。同时呢，我们俩也经常会说去来交流想法呀，还有看法。然后互相分享觉得有意思和有价值的项目，还有技术相关的文章，还有研究报告啊，以及个加密货币、股票，还有经济方面，投资方面的一些知识和动态。后来呢，我们就想说，哎，那既然我们都每周交流那么多，讨论很多话题，那为何不做一个 channel 来分享我们的研究，然后以及一些对 Web 3有意思和热门的话题进行讨论和介绍？那这样呢，也同时可以促进我们自己的commitment 与对这个 Web 3的研究和学习，那并且还可以与大家一起分享我们的一些看法。
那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决定做 CryptoTricks。所以建立 CryptoTricks 到这个网站呢，我们也希望也可以延展我们的频道，拥有更多的这个内容的形式。我们主要会利用这个网站来发表一些 blog 和我们研究的一些文章，然后与我们的视频内容会相似。主要可能也会针对不同的 topic 为大家介绍不同的 Web3 项目与事件。那可能会涵盖技术的介绍啊，投资相关的这些分析。然后，那我们同时还会定期发布一些币圈或经济的一些动态与这个新闻，方便大家浏览。那对于就那些更倾向于阅读文章的朋友呢，如果喜欢我们的内容的话，就可以去我们的网站上来阅读。这个网站呢也是一个开始。然后我跟 Gary 也在商讨这个网站的内容与使用场景。那之后我们会不断完善这个网站。争取可以设计出更多的这种互动和参与的形式，为大家带来价值。刚才我们也看到，像目前可能这个 Web3 的网站，它的局限性会比较大，是否可以满足就是我们之后去做这种 blog 或者说这种网站的这种需求，还需要再去研究一下，之后也会给大家更新，如果有一些变动的话。同样呢，可能也会开通这个 donation 的这么一个通道。那如果大家觉得就是我们的内容对你有用，然后肯定我们的努力的话，那也可以给我们一些小小的赞助与打赏，然后让我们长久的可以做下去。那可能我们之后会完善好这个网站一些细节之后，可能会再做一个视频，或者说po 到这个 description 里，然后告诉大家一些新的 updates。在视频的最后呢，我们给大家更新一个新闻。关注币圈的朋友，大家可能最近会听到一个 ETH2.0 关于一个 POS 的一个新闻。上周五，以太坊的主要开发人员 Tim 呢，已经开了一个会，会上是主要讨论以太坊2.0的一个推出日期，大概是定在了9月19号。部分的开发人员也没有人否认，也都不认为这个时间节点会是一个问题。会后呢，也有开发者发推表示，这个日期是要按照timeline 来执行的，也没有表示这个日期会遇到很大的障碍。以太坊的价格呢，会跟这个消息水涨船高，达到了1500这个价位。我觉得对于手上有闲钱的朋友们来说，现在是一个还不错的入场时间。经过了前一段时间的一个筑底，再随着利好消息迎来一波快速拉升，现在这个价格依然还是不贵的。求稳的话，可以在等一个 W 底确认底部之后再入场。对加密货币市场，我认为暴雷的已经全都暴雷了，破产的也被破产了，利空已经出尽，现在就一点消息全都可以解释成利，所以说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投资状况还有自己的仓位来决定现在是否入场。反正我认为现在是一个还不错的一个机会。这就是我们本期的视频全部内容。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可以点赞订阅我们的频道，也欢迎大家留言分享你们的看法。如果大家对后续 Web3 网页有自己的一些独到的看法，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们，谢谢大家。